不会买冰箱，你必吃亏。尤其他们说让你买什么法式门冰箱的，那就是忽悠大冤种的。冰箱有3种造型：双开门、十字门和法式门，哪个能选？首先，双开门可以选，但是价格不要超过2000块钱。为啥这么说？现在的双开门都能达到600升左右，图个经济，图个实惠，图个容量大，能冷藏能冷冻就行了。但是它没有其他的配置。普通家庭就选双开门没毛病，买个1级能效就挺好使呗，1天不到1度电。但是他要跟你说法式门好，说十字门不好，那纯拿你不懂行。咋这么说呢？你看这俩冰箱高度是一样的，中间腰线它也是一样的，那证明冷藏冷冻是一样的呀。你怎么能说法式冷冻大呢？法式只是把门横着放了，十字门是把门竖着放了。那我们来看啊，如果你要是买法式冰箱，冷冻它有可能不仅不大还小了。这个地方看到没有？法式门这块有个轨道，这个轨道大概有这么宽，大概就是说5公分左右。这边有轨道，这边呢它也有轨道，也就是说这个冰箱占用了10公分。但人十字门就不是啊，十字门只有中间一个地方，那是不是还比你节省5公分呢？这空间使用就更加合理了。其次，我们再来说啊，这个法式门呢是2个抽屉，2个抽屉你在使用的时候问题就多了。它怎么的呢？你往里面放东西，你家冻点饺子，冻点大虾，冻点肉，冻点菜，它都是混乱着放在里边的。你到时候拿什么东西得扒拉着上里面去找去，它太不方便了。人家十字门的优点在于哪儿？左边有3个抽屉，右边有3个抽屉。你放的时候，这个里面我冻雪糕，这个里面我冻肉，这个里面我冻菜，这个里面我冻大虾，冻什么的都可以呀。它就可以做到什么分类进行存储，这是实用的。那有的人就说了，那我那个法式门冰箱我能冻大件儿。那就是完全错误的了。正经过日的人家，大件没有整个冻的。我就不信你买5斤肉，整个往里头冻，下次吃的时候你吃1斤再整个化吗？那也太复杂了吧。正常都是买了大件的东西要分割着进行冷冻的，都是这么干的啊。他们都为什么说给你推荐法式冰箱呢？就是想忽悠你，这玩意儿利润高，提成高，多卖你2个钱儿。尤其是超过500升的冰箱，更不能买大的，越大它反而越不实用。大冰箱可以什么呢？选十字门冰箱。而且啊，十字门冰箱在选择的时候，一定要注意了，先看冷冻，再看冷藏。这2个不都是冷冻区吗？如果冷冻区，你得问他，单纯冷冻可不行。有的冷冻带什么的呢？有的冷冻带变温的。比方说这个区域啊，带变温。变温是什么概念？我想冷冻我就冷冻，我不想冷冻呢，我可以冷藏。你看，它是5度到20度的一个变温区啊，整个呢它比较宽幅。那这样的话呢，你愿意怎么放就怎么放，它实用性比较强。还有呢，这边呢它可能带什么的呢？带一些速冻的模式的啊，你的这个食物可以迅速冷冻，到时候呢冻肉一化它没有血水，冻大虾呢它也不容易黑头。这就是高端冰箱的配置。再来看，你得看什么啊？你去问这个冰箱的时候，你得问他，你这个冷藏里边是不是超保鲜的？怎么看超保鲜呢？就看有没有金属背板就得了呗。有金属背板，保鲜就特别好。如果是塑料背板，它也说保鲜，那根本达不到一个精致的一个保鲜效果。再有啊，冰箱没有什么技术含量。总有人说我这冰箱带这个配置，带那个配置，带什么杀菌、带净味的。你说的这些都是不值钱的功能。现在叫个冰箱都说有这些配置。那我怎么去区分呢？你买冰箱的时候就问他认证，问他什么认证呢？有没有母婴级冰箱认证？如果没有，他敢卖你个7、8千，你千万别买。我告诉你，那都是骗人的。真正的冰箱一定是什么呢？母婴级冰箱。当然了，也不是说看它冰箱里面写着母婴2个字那就是母婴的啊，那是有认证的啊。千万别买错了，这是选冰箱的一个标准。再有就是什么呢？我们看这个冰箱的时候呢，最好选一个0嵌式的冰箱。0嵌的冰箱可以贴着墙放。当然也可以单独摆放，它实用性会更强。买个1级能效的就完事了。我给你们说一个价格啊，就是大家控制在4000块钱之内就行了，不要买超过4000的。有人说我花7、8千买的冰箱可高级了，你高级的是啥？你高级的是这个门面板可能做的炫酷一点，至于里边你还是冻那点肉，放那点菜，完全没有任何区别，花的都是冤枉钱。如果你不懂电器知识啊，你多看看我的视频，你不会踩坑的。